众所周知，GSP 规格中轴在使用过程中十分容易产生异响。我这辆 3DS Pro 怪物车型，它的车架也是 GSP 规格的中轴。为了防止这种异响情况，在选用中轴的时候，我选择的是 BB Infinite 这么一个品牌。对它的说法呢，它的设计和一般的中轴有所区别，不太容易产生异响。但在装车完毕的使用过程中，发现骑行过程中它还是经常会产生异响，然后去车店处理了许多次也没有解决掉。后来经过我的一些研究发现，在装车过程中，然后因为这个中轴的品牌比较小众，即使在装配过程中还是按照 SRAM 的 GSP 规格中轴来进行安装的。这意味着什么呢？意味着它使用了两个垫片，就是这两个垫片。在 SRAM 安装的时候，这两个垫片是需要的，但是在 BB Infinite 中轴安装的时候，实际上是不需要的。于是我把这两个垫片拿掉之后试骑了一下，发现异响的确没有了。但是因为这个车子又有小半年没有保养了，中轴里面还是有点涩，所以我决定今天对中轴保养一下。反向用力，这样很容易就把曲柄给拆掉了。拆一点，拿掉非驱动车，现在再拿掉驱动车。用小刀把档案拿开，撬开轴承的这个保护垫圈，这样就看到轴承的状态。这边很容易撬开的，然后再撬开这边的轴承密封圈。擦拭一下。下一步用 WD-40对轴承进行清洗。翻手是忘了带一个小刷子。然后另一边，下一步。涂抹苹果酱，就禧玛诺的这个润滑脂。下一步我们盖上密封圈，擦一下多余的油脂。
再装上压缩气体就 OK 了。